这位是二厨，跟镜头打个招呼，你很久没有上镜头了。好，这是我们今天的二厨要吃的牛排，一下来看看怎么样才会成功。好，先等它热锅。开油，是，应该是开抽油烟机，然后把油烟抽起来吧。哦，吱吱作响，吱吱作响，这个可以。OK， 没事了，没事了哦。是不是油太？怎么了？他是不是超会搭了？你赶快把你的shit，哎，有锅铲啊，我帮你把锅铲洗一下。OK 的。锅铲在这边，你把锅铲。锅铲，你把锅铲。不要小火。应该用横的。请问这是几分熟啊？二厨？全熟。是全熟。是全熟的吗？剪刀你有写吗？我要刀子。你要刀子？在上面。满啊，你要放在砧板上面切。这会有。没关系啊，就砧板再洗就好了。有热排的感觉。哦，还行啊，有模有样，摆个盘。香喷喷的捏。OK 吗？你要再把它放来这吗？然后你要放回去煎哦。要放回煎啊？回煎吗？不然没有煎熟啊。骰子牛哎，你怎么从牛变成骰子牛了？哎，一般人是直接切一整片，你在位置上自己切着吃吧。拿着吗？刀子。OK， 你就先放着吧，你先跟你的肉拍一张照片，快点。先洗。哦。